它是一款变声小喇叭，一共有3个模式，一个是宝宝的声音，一个是机器人的声音，还有一个是女孩的声音，是通过这个档位来调节的。安装好电池以后呢，调到你需要的模式，然后来按这个白色的按钮，就可以发出声音了。你好，你好。这个音乐模式是一个搞怪的笑声，各种搞怪的笑声。还有一个录音模式，录音模式的话需要长按，听到低连低2声。你好，你在做什么？然后我们再来听一下它搞怪的声音。